来的话，加权总分哈，那因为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它的权，它这边有个权重哦，权重的话就按照上面呢，国文的话是占1.2%，数学是一哈，英文是一，自然的话1.5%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一个，当然如果不知道的话，你变成这个乘这个，加这个乘这个，加这个乘这个哈，以此类推。那如果说呢，哈，你懂得有个函数叫 sum product，前面有用过的 sum，哈，product 这个函数。那这个函数的话呢，就是多个阵列，哦，可以互相乘的总和。所以按确定，确定之后的话，你给它第一个阵列在这个范围，第二个阵列就 array 二，哈，在底下，把这个范围选起来，好。那不过因为等一下要向下填满，所以请你把上面的这个，因为这个权重要锁定起来，所以按一个 F4，好，再确定。这样的话呢，权重就算出来，往下填满，其他的权重加权总分也就算出来哈。算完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哈名次刚刚也算过有没有？所以呢，到稍微复习一下 rank 函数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第一个他的成绩，这个人的成绩。在哪个范围呢？在这个范围。好，那如果你按 F3，有没有加权？没有。那如果假设你要 F3 有的话，要先怎么样呢？先定义哈。如果你要定义也很简单的，教过一个简单的方法哈，直接怎么样呢？把这个范围先选起来。选完之后有没有按插入名称定义有没有？这边更正一下，比较快的方法是插入名称建立就好。建立的意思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哈每个栏位，每一栏就做一次定义，一栏就做一次定义，哦，比如学号、国文、数学、英文，这样很慢嘛。假设你有100栏，你要做100次，不用，你只要建立之后的话呢，告诉他说呢，你的名称在哪里，在顶端列，按确定，它就自动怎么样呢？会帮你建立，因为本来就有国文哦，是否啊？有已经有建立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插入名称定义，这边就定义好了。哦，所以以后假设说你要定义的是很多很多栏的话，直接插入名称建立就好了。哦，建立，那它的标题名称呢就会来自于顶端列，而且你选的时候记得要把标题选起来哦，不然它会找不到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名次哦就可以利用什么呢？利用 rank，然后呢，首先找到那个人的成绩，范围的话呢就是。按 F3 找到什么呢？加权总分，这个就是这个范围，好，按确定。那它的好处就是不需要按 F4，好，不需要锁定。那分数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应该是递增还是递减呢？应该是高分在上面嘛，对不对？低分在下面，所以越来越少递减，好，所以零按一个确定。那我们往下填满，好，成绩就算出来了，第一名。第二名，没错。好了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就加权总分跟名次算出来。